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上午再加上涨潮，淡水河位上涨，水面一波接着一波拍打上岸。可以看到，这水位已经涨得非常凶。以往在假日的时候，这边会有街头艺人来作画表演，当时应该是离河水会有一定的距离，但是现在河水直接拍打上岸。8号一早，新北市淡水风强雨骤，蓝色公路全面暂停航行，老街空荡荡，只出现零星游客。即便打开雨伞，但根本无法好好撑，硬生生被吹到开花。卖阿给的店家虽然照常营业，但来客数并不多。人潮当然有差啊，我们这个时候照理讲是1、2楼都要客满，现在只有1楼而已。只有1楼。对啊，没有什么人啊，人都不见了。少数游客行程照旧，因为2、3个月之前就规划好要携家带眷从苗栗北上过父亲节，顺便庆生。那时候没有台风，然后知道有台风之后，我们觉得也没关系，是订房是可以取消，或者说就是在饭店里头，滑手机啊什么都可以。对啊，没下雨啊，风大也蛮特别的啊，起码不热。从中午过后，这雨停了之后，人潮也逐渐涌现。像是我旁边的这一间知名的伴手礼店，这边也是越来越多人，而旁边还有很多有名的蛋糕店。淡水商家最期待的周末，因为台风一度受到影响，还好白海豚逐渐远离，但天气还是不太稳定。而中午过后，游客逐渐变多，大家提着雨伞到淡水走走。东森新闻赖普泽、林尚玉、彭新美，新北市采访报道。